大家好，我是马丁，欢迎来到我的炼金术频道。在今天的影片中，我要尝试用肥料来制作炼金用的硝酸。首先要准备大约30克的硝酸钾，并将它用热水溶解。高纯度的硝酸钾应该是白色的。我所准备的硝酸钾含有其他的成分，因此看起来是粉红色。接着我准备一个量桶，在量桶里面加入大约3毫升的双氧水，用这个当作收集硝酸的容器。接下来我在硝酸钾的溶液中加入50毫升的浓盐酸，盐酸与硝酸钾在加热后会产生化学变化，会形成氯化钾、硝酸还有水。但是氯化钾是一种水溶性的物质，因此我们需要把硝酸从溶液里分离出来。我将溶液和预先准备好的铜片都放入烧瓶里。在充分加热之后，烧瓶内的硝酸开始将铜片氧化，并且形成大量的二氧化氮。二氧化氮经过细胶导管被导入量桶中，会与量桶中的双氧水结合成硝酸。最后，我们来实验一下自制的硝酸能不能炼金。我在烧杯里加入盐酸与硝酸，并且投入一小块记忆体上的金手指。结果令人相当满意，金手指上的金箔完全被王水溶解了。好了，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拜拜。